它像是在我身边慢慢延长的迷宫，我就像是那深紫色的布帘，帮它遮挡着刺眼的光芒。我深深地相信有一天我们会相见，我们的心也会相连，一定会的。当他渐渐地长大，我开始回忆他，回忆他的一举一动，回忆那熟悉的感觉。有时我在想，他为什么那么复杂，但却又那么的微弱，两者并存，可能吗？每次当我说起这困扰我的迷宫时，人家就会说我被寄生虫侵入了。哼，真是肤浅又好笑。嫉妒，他们肯定是嫉妒我，要是他在的话，一定会陪我开怀大笑。一直以来，他都喜欢人家在背后以化名对他指指点点，他自豪地认为他至少还有被提的价值。不管是昔日的苦，近日的酸，未来的辣，有他在时，总是烟消云散。他还真是阴魂不散，在我梦里出现，在一颗颗音符里出现，我的音乐里也全被他占领，可我总是静静地凝视着他，也因为这样让我失眠。生命里的每分每秒，他都在我身边，我们是连接在一起的，仿佛他就是我心里的那把声音。之后我什么都不记得了，就那么简单，不像他。在我见到他的最后一天，他一句话也不说的站在我身旁，我们是面对面的，但心里的距离却是无可言喻的远。我忽然觉得他不是真的，我开始模仿他，模仿他的一举一动，举手投足，心里的想念长成了参天大树。不知不觉，我变成了他。转眼间，他那如丝绸般的秀发消失了。我在那迷宫里建了个房子，等他回来。可怎么那迷宫好像在慢慢的消失呢？很快的，我就能再次回到我们的世界。我无比的期待着，也很害怕那天的到来。Maybe much better.
我可以在心里建一个属于我自己的迷宫，一个属于我自己的世界。我也可以选择逃离，就现在吧。我发现原来我什么都不是，它却是我的全部，仿佛一幅死气沉沉的画，被潺潺的流水冲走了色彩，留下的只有黑白，那就是我。我早就该对他死心了，早就该在他放弃我之前把他忘掉，但我仍然相信我和他还是心灵相通的。这个宇宙里没有人能取代他。I feel new.